沟通。来，地瓜球。这个地瓜球，好看看哦。谢谢。有小酒来哦。小小酒来。来，料理毛鸡钓鱼烧来看看哦。小酒来哦。来，看看哦。小酒来哦。然后是哪一位？小小酒来。哪一个啊？来，地瓜球。来，料理毛鸡钓鱼烧来看看哦。来，地瓜球。小酒来哦。这个地瓜球，好看看哦。拿开包的给你开吗？来，小酒来哦。来，地瓜球。来，料理毛鸡钓鱼烧嘞，看要吃什么？来，你好。来，地瓜球。这个地瓜球，好看哦。爸爸，你为什么不选大辣？我跟你要标5个，还是要蛋糕就好？鸡蛋糕就好。来，地瓜球。来了。
小酒来哦。奶油的一支嘛，对不对？好。然后小金汤我刚出炉的哦，嘿，谢谢，谢谢哦。哦，好。来，奶油剩最后2支哦。小酒来哦。来，小酒来。小酒来哦。原味吗？来，奶油剩最后1支哦。来米。好，等一下。来，后面要什么？好。大碗应该减60。啊，后面要什么？好。面是另外的哦。你要写加油蛋大碗的。来看哦。谢谢。来，后面要什么？下面还有鸭血。等吧。后面要什么？然后牛肉汤比较贵，我买蛋汤，因为我那个是干蛋哦。看有没有好。我要一个综合的。1碗综合吗？好，等我一下哦。来120。好吃的结果。来30的结果。对。然后后面要什么？好。来160。来生猪肉汉堡啊！刚刚有用了，太丑了。老板娘要加辣哈。没有放旁边吗？好。100块。那小米饺350，纯小米，那很好吃哦，又香又好，那很纯的，然后超好吃。谢谢谢谢啊，你好，那汉堡几个？要加？没有可以切，我们这没有可以切，不好意思。要加辣或没奶汁？加辣，没奶汁要吗？好哈。要现菜外带。哎，你好。
什么？那大的200，小的100。大的要加辣吗？大的哈。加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大的加辣吗？给你们频道不要加辣，假如你要放半站，可以呀。可是你要我帮你收。好啊。那不好意思哈，没有带，太匆忙没有带到。那天我打后面，我打出来70。它汉堡70啊。这很好吃，跟你讲，闻着蒸才10点，好烫，你叫我切，快刚举起来。我们这刀子拿好几十、50-60年的刀子。超烫，超烫。这刚煮好，当然烫啊。先过来，不用啊，很多呀。我很难吃。